嗨，hello，呀，好久不见，我最亲爱的你们。18岁的这一年，我被很多的爱包围着，那些滚烫的、柔软的、从不缺席的目光，化作成千万盏灯，在我每一个恍惚的瞬间，静静坠落，将我轻轻地拥进光里。我想和你们聊聊那份让我在任何迷茫时刻都能够站起来的热爱，它是我与生俱来的底色。从什么都想抓住，到只想简单的做自己，安心的站在舞台上。还有最重要的，因为你们的爱，我才更有勇气往前走。这些与生俱来的东西，成就了现在的我，而这一切都是因为有你们。今天我就把这些最真实的感受慢慢的讲给你们听。谢谢你们愿意为我停留，陪着小苏，我们成为互相的底气。当我们转头，就会发现彼此一直都在。19岁的苏星浩，带着最真实的自己，在这里等你们。Let's take our time tonight, girl. Above us, all the stars are watching. There's no place I'd rather be in this world. Your eyes are where I'm lost in. Underneath the chandelier, we're dancing all alone. There's no reason to hide what we're feeling inside right now. Baby, let's just turn down the lights and close the door. Ooh, I love that dress and you can wear it all alone. Yes, you can wear it all alone. Let's just hug till the sunrise, baby. It's warming up, keep feeling. It's warming up, keep feeling, baby. It's warming up, take it off from me. It's warming up, girl. It's what I'm feeling, yeah. Take it off from me now, girl. Ooh, Versace on the floor. Hey, baby, take it off from me now, girl. Versace on the floor. Oh, take it off from me now, girl. Versace on the floor. Floor. 掌声、尖叫声 ，Make some noise for 苏星浩！欢迎，好久不见！ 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 TOP 登陆少年组合苏星浩与生俱来成长分享会的现场，我依然是你们的老朋友天天杨若天，好久不见！也先请小苏和大家好好的来问个好吧。大家好，线下线上的粉丝朋友们，你们好吗？你们好不好？
哈哈哈哈。好，我做个介绍哈。大家好，我是 TOP 登陆少年组合的苏星浩。哎呀，今天心情怎么样啊？和大家我分享一下。看到他们很开心哦。你的线上粉丝朋友们开心吗？你开心吗？我当然开心啊，当然开心哈。对，哎，你们有没有觉得今天这个现场很熟悉、很亲切？有没有洞察一下我们这个现场？因为我们把小苏的家搬到我们的舞台上了，你们发现了吗？发现了，很多家的元素，是不是？房间里的元素、啊。是的，是的，是的。我们给大家来个 room tour， 好不好？当然可以，好不好？我们来哦，线上的朋友们一起，好不好？从这边开始吧。跟紧喽。好。这其实是我的一个宿舍的地下室的这么一个布置哦。然后粉丝朋友们，你们应该都知道，这是我的那个小天地。然后这是我的一个桌子，没错。然后啊，就会就是那个木马，当时我不是发那个视频嘛，就是扛着木马，然后走出来，然后把它放在车上。是的，应该都很熟悉吧？对，然后这边，然后我就这么吧，我就做了这个了。哎，特别好，花花草草都为他倾倒了。对，有一种家的感觉。哎，是吧？好，让天哥后面这个沙发。哦，我记得之前有一次，就是我们准备演唱会，应该就是去年4月份来着。对对对，当时在准备5一演唱会嘛。是。当时有一天我特别的懊恼，因为在练习一个舞台。当时那天基本上就是练到2、3点钟，然后我就在那个地下室的沙发上睡着了。睡着了。对啊，所以这上面也是很有回忆的啊，很有记忆点的一个沙发。除了这个沙发，中间的还有一个地方特别有意义，你们应该知道是什么吧？有人知道吗？这一块还有什么东西非常的熟悉呢？线上粉丝朋友们，你们猜，你们打出来，你们觉得是什么？弹幕刷一波。哦，那肯定，那就是这个啦，这个红色的琴箱，对吧？哎，对，它也是陪伴了我很久。哦，不知道你们说到这个琴箱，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到这边这个红色的琴？哎，这就是我自己的琴，我的上面有一些的角落和区域，涂鸦呀什么的。然后自己练琴，在公司练琴，基本上都是用的这一台钢琴。这台钢琴是我23年还是22年买的，当时是我的梦中亲琴。不知道有没有老朋友记得这个称呼？记得吗？OK。而且来都来了，今天应该也会用到的啊，你们可以好好的期待一下。是的，是的，是。那说了这么多啊，其实我们中间请，也要回顾到我们今天一整个主题，对不对？与生俱来。是的。哦，当时其实这是你自己给自己生日企划定下的一个基调哦。我看到这4个字，其实就很有触动。为什么会选择这样的一个主题？与生俱来吗？因为现在现场一下安静了。对，与生俱来，当时是因为去年嘛，过了1年，自己经历了很多，然后也大大小小的参加了很多节目，大概就是相当于是1年的一个总结吧。觉得自己版本更新了，所以我给这个版本命名了，就是命名成与生俱来。它其实是就是讲述已经有足够的勇气站在世界的中心，哪怕我不着寸缕，但是我也依旧无所畏惧。对，然后可以卸下紧绷，对，卸下紧绷，非常的松弛，对，只剩下纯真、纯粹、本真，然后呢，将这样的自己留给所有爱我的人。我觉得是一种很真诚的表达，也是一种由繁至简的一种境界啊。没错，看来这1年我们真的彼此相伴，走过了很多，你们说是不是？也会一直继续走下去，是不是？而且我记得，你看我这里抄了一句当时自己写的文案，我很喜欢。你说现在是19岁的苏星浩，我带着我与生俱来的一切向你们问好。对，就觉得很有画面感，就像你好像穿着今天这身服装，准备好了，一个慢慢的动作，慢动作，一个大门打开，缓缓的向前走来，是不是？然后抬头向大家挥个手，问了个好，哎，就是这种感觉。所以今天呢，我们这个舞台也是满满的诚意，还有惊喜。我们会把与生俱来画成4个篇章，我们一一来解锁，一一陪你走过，好不好？那接下来我们先来到这边，因为马上我们要注视我们的大屏幕了。是的，我们马上进入到的是我们第1个篇章啊，与生俱来，热爱。说到热爱这个话题，那就大家都很熟悉了啊，我们也肯定见证了很多关于小苏的热爱，是不是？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准备了一些名场面啊。不是随随便便挑选的，都是一些很值得我们去回顾和回味的瞬间。我们一一来打开，你们准备好了吗？好，首先第1个勇敢时刻，我们请看大屏幕。
这个长得也很帅的帅帅苏星浩。长得很帅的帅帅，还记得是什么时候吗？哦，我记得，这是当时我们那次，也是类似于见面会，当时的场馆好像跟这个场馆差不多大。当时应该是我们第一次向观众们做自我介绍，当时其实还是很紧张的，可以看得出来。大概有8年前了，2018年的事情。对，当时好像是叫《秋日幻想曲》来着。哎，是的，对，有没有？你们有看过吧？哦，还是很熟悉。你还记得当时什么心情吗？当时很紧张，但是呢，因为当时出了一点小状况，是因为那个耳麦它没声儿了，估计是信号断了什么的。当时我那一刻其实也很慌张，我说怎么办？没声儿。然后我就因为场馆不大嘛，所以我就觉得，哎，那就解决问题嘛，咱们就把这个麦摘了，就是用大家好，就这样啊，是吧？哎，真的很难得。是那个时候应该是11岁。对解决问题，情绪稳定。哎，有点刻板印象了。但是那个看起来还是有一点点小紧张的。对。但我觉得如今我们站在台上，真的是吧？一路以来你们的支持和相伴，给了他很多的底气。所以今天能不能我们在现场来复刻一下这个名场面？复刻一下，可以吗？可以，当然可以。来，那我们站到中间。我想当时我说啥来？我当时说的是大家。OK， 我跟你们分享个故事。你说。因为当时是我们上那个普通话课，因为我们当时我们所有人站在一排，我们在练习自己说的这个，就是说这个自我介绍。这个自我介绍练过的。刚才我思考的那一刻，有点瞬间穿越回2018年了，回到了8年前。是。来，我复刻一下。我们先来一波掌声，好不好？给我们的帅帅打打气。OK， 谢谢大家。OK， 来，来哦。我要不要声线也模仿一下？可以啊，当然。哇，大家好，我是小名叫帅帅，长得也帅的帅帅苏星浩。太可爱了，声线也复刻了，有点接近，很好。怎么样啊？给你支持鼓劲儿呢，非常好啊，谢谢你们的鼓励。好，那我们继续回顾啊。下一个时刻，看一下。下一个时刻是闪耀时刻，我们请看大屏幕。哇，这个 killing part， 这个空翻，这两个画面时隔多少年？8年。8年啊，对啊，这是今年的吧？这个空翻真的难度好高啊！对。为什么当时觉得要把难度这么高的动作融到自己的舞台上？哎呀 ，OK， 我跟你们说一下这个动作的故事哈，因为这个动作其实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就是因为之前我们也发了纪录片嘛，当时我们是在合练那一天，当时其实都不是这个动作的，当时动作应该是一个类似于 breaking 的一个侧手翻的一个动作，但是我觉得这动作。我好像也做过，所以我觉得说，这都已经2026年了，开年了，我说就是想给大家带来一些惊喜嘛，对吧？我就是左思右想，冥思苦想，我就开始琢磨，然后我就想了一个，这个空翻我之前也练过，那要不要就是把它搬到台上，真正的就是实战来表演一次？对，想到一个词，技高人胆大，因为这个动作很难啊。是不是你一定练了很久？在练习的过程中，有没有一些印象深刻的故事和我们分享一下？反正当时练的时候，我就记得是因为我们当时是来到演出的那个城市嘛，我们走到哪儿，我就让就是我们的老师帮我把那个泡沫那个垫子带着。我睡觉的时候，基本上我发网盘了，你们都看到了吧？就是当时在那个当时在那个酒店里面，晚上凌晨2、3点，就是演出前一天，我就在那儿翻。然后我想应该是在休息室的时候，也是吃完饭。空隙的时间就是不停翻，然后自己还拍那个视频记录了，对，随地大小翻，对。但总之那个舞台真的完成的很棒，谢谢天哥。比方说我们在现场再看到你现在自己在看刚刚那个瞬间，自己什么感受？
我觉得还是比较有成就感的。成就感。哎，当时在舞台瞬间完成那个空翻之后，自己心里是不是的一下？对对对，其实说到这个空翻还有一个故事，哎，是这样的，当时应该是这个节目之前突然下雨了。哎，那个地特别的滑，当时还是地平，所以你知道那种塑料的那种地板，它一下雨之后是特别滑的，所以当时我还特别担心，我说完了，我这个动作咋办？但是还好，上台的前一刻雨停了，就那时我觉得运气特别的好。对。此处可以有掌声，真的，我觉得你们看到的台上这些无数个闪耀的一瞬间，真的就是台下一直以来的一些默默无闻的付出和坚持，还有努力啊。但是也一定提醒大家，要提醒你要注意安全啊，保重好身体。好，下一个我们继续来啊，请看大屏幕，共情时刻。记得我们的设计吗？巴特 ，The way to the top。哇，真的好燃！哎，你此时此刻站在这里看刚刚那一段是什么感受？我其实就是再次被震撼到的，是不是会起鸡皮疙瘩的那种感受啊？哇，我现在缓冲一下，对吧？我觉得每一次看刚刚那短短的几秒钟，都会被带到那个场景里。对，就是说完之后，突然感觉马上要跳那个舞了。这个舞马上要跳这个舞了。那你记不记得当时的那个瞬间你是什么感受？大家，你看这种双向的呼应。对，因为当时我戴了耳返或者没戴耳返，那个气势基本上都能够听得到。当我就是喊出那个咱们的暗号的时候，对，然后就是你们的回应也非常的震耳欲聋，然后非常的热烈。当时那一刻其实就是也给了我差不多200%的力量吧，然后我来完成最后一段的舞蹈。所以你们看我最后那段舞蹈真的是狠了命跳的。那一刻还记得脑海里面的画面是什么吗？那一刻呼应的那一刻，哇，那一刻就是非常的不真实，因为那么多的粉丝朋友在台下，然后在一起回应我这个暗号，然后我觉得那一刻不仅是舞台上就是单纯的我来表演舞台，而是就是我还有粉丝朋友们，所有爱我的人的大家一起来完成这么一个舞台，所以我觉得这件事这么来想还挺浪漫的。真要是用一种颜色来形容那一刻，那就是火焰的红色。对。好，我们继续啊，回顾下一个陪伴时刻，请看大屏幕。哎。哎呀，我天哪！这个应该也是网盘里面有发过的哦。时间过得好快啊，一眨眼1年半过去了。对，你还记得那个时候是什么心情吗？哎，我天，我现在有点就是一下子情绪一下子触动被带回去了。你应该记得是在哪里吧？我当然记得，当时在我们就是马来西亚嘛。对。动物时刻演唱会，当时其实那一段时间，因为那对于我们来说是一个节点，所以那段时间其实都挺精神紧绷的，然后非常的紧张，也很焦虑。无时无刻吧，但是就是你像我说，就是能感觉到就当时那个紧张。对，然后当时那一刻我们说，哎，我们来就是来找到粉丝朋友们，因为当时应该是刚进场。对，然后我们打完招呼不久之后，我们就要回去备台了，我们就要去迎接那个时刻了。对，所以当时就是觉得这一段时间都非常的紧张，但是就是见到大家那一瞬间，就感觉，因为看到你们笑嘛，然后我就也很想笑，然后看到你们非常的惊喜，然后我也觉得我也被治愈了，然后就那一刻就是非常的不想回去，就想一直待在那里。是因为视频里面看的。小苏是松弛的，是开心的，是温暖的，因为那一刻嘛被治愈了。所以这种力量还是很重要啊。对。那回顾到这个很有心思的一个小约定，关于这个你和粉丝之间这个专属的网盘，这个点子是怎么来的？网盘吗？
网盘其实我不知道之前有没有和你们讲过，因为网盘这个看似庞大的这么一个企划，其实一开始的一个起点是在有一天晚上，应该是在我睡觉之前，然后当时想着是说，因为我自己手机里面有一些非常非常日常的照片，然后自己平时也会喜欢拍一些就是风景啊，就是来做壁纸。当时就是想给就是说把这些照片收集起来，可能没有那么正式，然后就是把这些非常生活的照片发给就是粉丝朋友们，然后粉丝朋友们如果有时间了的话，就是也可以来看，就是其实是一件非常轻松的事情，对。当时其实就是想，或者是说，可不可以给你们一张照片，你们来做壁纸啊，就这种类型的事情啊，这种陪伴的感觉。对。但是这个事情当时一开始是搁置了一段时间的，后面当时是刚好临近我要生日了，我就觉得，这个可以刚好拿来就是做一个那种类似于回忆相册的东西，所以当时我就立马就开始闷头开始干，然后。比如说，从一开始手机相册一点一点啊，每张照片后面的故事是什么呀，我都尽量的把它讲出来，然后告诉我的粉丝朋友们。对，我看到这个网盘，我真的觉得就是2个字：真诚。因为所有的东西你能看出来，绝对就是他自己想分享的，而且所有的备注都是你自己想表达的，是吧？是，咬了一半的食物啊，然后有些是一些窗外啊，是吧？对，我经常分享食物，对。经常分享食物，好吃的可以治愈我们一整天。对，我经常分享给粉丝朋友们。是的，所以一定要持续更新哦。OK，收到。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继续分享他的热爱啊。我们换一个位置吧，我们来到刚刚这个沙发区，好不好？可以啊。对，我们回到这个沙发区，我们来给大家看看你的这个热爱收藏室。收藏，好。对，因为我们都知道你也是，行，除了喜欢记录生活，也是。比较喜欢收藏物品的一个人，对不对？那我坐着你们能看到我吗？可以的。OK， 对，我们也把这个篮子准备好了，里面好像就有你非常热爱想和大家分享的东西，是不是？是的。对，我们给大家来看一看。好，第一个，那我们现在介绍第一个你选都可以。介绍这个吧，我的相机吧。相机，是的，这个相机应该你们也有印象，是当时我做过一次开箱。对，其实说到跟相机的渊源呢，就是应该是到当时23年，有一次应该是去外面训练那种集训什么的，当时就给自己买了一个白色的小相机，说是能不能就是拍摄一些非常画面美丽的 vlog 给粉丝朋友们看。对，当时是买了第一个相机，然后后面当时就说给自己升级一下设备嘛，然后差不多去年1年。都是用的这个相机拍了大大小小的，比如说 vlog 呀，或者说是一些自制 MV 啊，对吧？都是拿这个拍的，所以我觉得它这个相机对我来说非常有意义，也是我的一个怎么说呢，非常喜欢的一个收藏吧。用它来记录生活呀，是的。我现在可以来记录一段，但是我好像没插卡啊，我没插卡啊，怎么办？没事，我们有这样的摄像头给你记录物料呢，没事，到时候同步给你。然后还有这个，接下来的热爱。接下来是一个大人物，什么大人物？他马上要隆重登场。好，他就是一个真的很大的苹果，真的很大。他隆重登场了。是的。为什么会跟我们分享这个苹果？苹果吗？就是我就很喜欢吃苹果啊，就是说不出来未来为什么。对啊，你们也有，就看嘛，我就说苹果不是无聊的食物，无聊的水果，对。然后平时有的时候就是也特别喜欢吃冰苹果啊，对。然后我会为了吃冰苹果，我还给我的家里特别配了一个冰箱，就买了一个小冰箱，就专门能装水果那种。就是有的时候累了呀，训练累了呀，回家第一件事情就是打开冰箱，然后掏出个苹果，就咬，很解压。对，而且很健康啊，热量低，没什么负担啊。对，是吧？主要是热量低。然后有个说法是每天1苹果，医生远离我。是的。记录生活啊，然后丰富生活都跟大家分享了。对。除了这种实体的物品之外啊，在你一路走来的这个热爱当中，还有没有什么值得和我们分享的？还有没有什么值得分享的？热爱收藏，热爱收藏，那就是舞蹈呗。我最珍贵、最有意义
的一个收藏品，就是他从差不多5岁开始收藏吧，收藏这个舞蹈已经收藏了我差不多今年14、15年了，差不多快。因为热爱，所以闪闪发光。对 ，OK。是的，那今天我们接下来还会有很多关于舞蹈的展示，对不对？是的，预告一下，还有想不想看？是的，哎呀，真好，聊了这么多关于热爱啊，其实是很多成长路上的节点，也是很多大家相伴的默契。对，是不是？没错。那在这里呢，也提醒一下线上的朋友啊，大家正在收看的依然是我们苏新浩与生俱来成长分享会的现场。屏幕前的大家呢，可以点击我们右上角的幸运星。只要观看我们分享会超过10分钟，就有机会获得小苏的亲笔签名啊！千万不要错过，也可以把我们的直播链接分享给更多支持小苏的朋友哈。那公布完这个好惊喜之外呢，接下来我们要解锁下一个篇章了啊！我们马上走进的是与生俱来勇气